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沙漠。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这一款路虎卫士的碳纤维内饰套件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的套件是一套整装的，适用于路虎卫士110。那路虎卫士110跟90区别，其实就在于这个门把手。门把手这边，卫士90只需要一个，110则需要三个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一套的话，是我出英国的一套样品，然后它是适用于右舵的，因为左舵跟右舵的区别就在这个方向盘的盖板，一个是在左边，一个是在右边。那右驾国家的话是在右边，所以同理左驾国家是在这个边，所以大家可以自行参考一下。那整一套的话都是替换件，而不是很 low 的那种粘贴件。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整一个干碳的材质，这个可以说是无可比拟的一个套件。我们先看一下在自然光线下它的一个表面处理，整个喷漆都是非常 OK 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背面，背面这一块的话，它带着这个卡扣是用来替换原厂的这个方向盘盖板，然后用螺丝把它锁回去。然后同样的这一块的话是一个也是替换件，也是用这种卡扣给装回去。还有一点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装完之后要把原车上的一个螺丝给它放回去，这样子才会达到一个美观的程度。另外的话，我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方向盘我已经安装好的一个效果。上次拍过视频，然后很多客户想说再看一下细节，所以今天的话再出来给大家拍一下。这就是我现在装在车上的一个打孔皮的碳纤维方向盘。那这边我们今天放了一个翻毛皮的，因为我发现其实还是有很多客户他是喜欢翻毛皮的。那我们出货的话其实就是一个裸盘加上一些线束，是不包含这个碳纤维内饰的替换件的，所以这个盖板如果你需要的话需要你额外再加定，这样子盖上去我觉得会比较和谐一点，然后会更美观一点。上次加热功能以及拨片的功能我都展示过了，所以今天我就不启动给大家看了。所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整个用了一个月左右，它依然崭新如故，没有说就是很陈旧的感觉。